最近关于美国穷人的斩杀线这个话题又再度被关注了啊！其实呢，我觉得放在当下，我国要扩大消费作为发展引擎的节点，讨论这样的议题非常有意义。所谓斩杀线，说的是美国中产或者中下层是如何被一个意外突然拖入生活的深渊，甚至丧命的。而这些看起来一个个的意外事件，其实本质上是被允许无限扩大的痛苦消费的盈利模式所制造出来的。美式斩杀线啊，其实只是美国资本制造贫困的一个缩影而已。先讲一个真人真事儿。2016年，一个密苏里州的单身妈妈啊，叫贝尔根，她在沃尔玛呢偷了一瓶指甲油，进而呢被店员发现了，然后报了警。警察逮捕她之后呢，就把她送进了看守所羁押，要求$3000的保释金，否则要坐牢30天。那她很贫困潦倒嘛，连$40聘请公社律师的钱都没有，所以呢就直接认罪服刑。没想到呢，30天牢做完了，他又收到了一个$1400的监狱食宿费账单。那么跟很多背着司法债务的穷人一样，如果他没有办法及时还钱，就会被通缉，并且再次被逮捕，继续坐牢，继续欠钱，如此循环往复，甚至还发展出了赏金猎人这个行业，专门抓的就是这些司法债务人。这个案例呢，是一本书叫做《蒋与惩》里面的真实记录的案件。因为$8的睫毛膏，最后滚成欠政府$15900的巨额债务，而且这都并非是个例。美国的司法是需要盈利的，对，你没听错，盈利性司法，从起诉到应诉到追逃到监狱，每一步都盈利。把监狱开上市的美国私营监狱公司 CCA， 我在之前的作品里介绍过，美国的监狱盈利才是强迫劳动的完全形态，这就是最典型的痛苦消费。今年年初，拜登搞赦免的时候，赦免名单里有一个明星法官，在当时引起了轩然大波，叫做康纳汉法官。他是纪录片《孩子换金钱》里的主角。这位法官在一个32万人的小镇上，5年里把4000个逃学、骂人或者不服管教的孩子送进私人监狱，换了$280万的回扣。对，就是监狱跟法官盈利的这个司法系统里，他们是上下游的关系。最后这个康纳汉法官跟搞批发一样，把孩子一股脑的都送进了号子，导致10几名孩子自枪，很多孩子受到虐待侵犯，进而精神崩溃。这个案子当时的影响特别恶劣，更恶劣的是，这就是发生在拜登大本营宾州的事件。拜登绝不可能不知道这位前法官的罪行，但是美国的司法系统就是允许总统收钱，把这么恶劣的罪人给赦免了。对，赦免它也是个生意，这两个生意并行的本质是，美国的富人可以控制司法，而穷人会被这样的司法系统推入深渊。创收的链条也不止于判决罚金啊这些方面，因为监狱人满为患，一般呢关几天就要把人放出来，或者呢一开始就要判处缓刑。那么提前释放的假释犯和缓刑犯都需要有相应的机构进行监管。电影里面经常看到的，需要按时去假释官那儿报到或者打电话，否则就会被继续收押。这个机构大多数也是私人公司运营的。我们经常看到的那个电子脚铐啊，每个月的费用是$300，这是付给这些监督机构的。还有很多假释人员要定期验毒，那费用也非常高，几百到上千$不止。如果需要创收呢，假释监督公司就会找各种理由诬告啊，伪造毒品检验结果，以违反假释或者缓刑条例再次把他们送回监狱。这些贫困的根本请不起律师，也听不懂法律用语的穷人，找个理由就可以把他们再送回监狱。他们根本发现不了，也反抗不了，于是就再循环一轮坐牢、交钱、假释期延长、继续交钱的恶性循环。那这时大家就要问了，那不请律师为啥非得要认罪呢？自己他没有嘴嘛，没有犯错的话，自己解释清楚不是也可以吗？而在美国这个情况就不可能这么简单。比如这个2016年南卡州的一位单身母亲，因为琐事跟室友发生了肢体冲突，室友呢报了警，然后呢他就拿着警察开具的企图伤害轻罪的传单去了地方法官的办公室。他也一样为了省$40，选择不要公社律师，自己辩护。他小时候呢有受到过虐待的经历，有确诊的 PTSD 诊断，他觉得呢法院会理解这种极端心理状态下的正当防卫。审判的过程只持续了11分钟，就以这个单身妈妈亲口承认的事实被判有罪，因为她根本不明白法官的诱导式询问所使用的法律术语是什么意思，而她自己也无法掌握特殊的法律用语，用以表达她的例外情形。说人话呢，就是她在法官讯问她是否认罪时直接承认了，而没有抗辩。
在他解释自己的特殊情况的时候呢，又没有通过术语构筑出一个新的法律事实，他陈述的情况本身就是他的认罪。如果他想抗辩，本应该说的是他不记得自己是不是动手了，因为当时精神处于一种不能认知的状态，或者辩称心理状态使其认为当时处于巨大的威胁之中。但是由于他不掌握这样的语言系统，于是又一个穷人开始了死循环，坐牢负债，丢了工作，无法还债，继续坐牢，再增加债务，一个冲动就毁灭了这个妈妈的未来的可能性。盈利性司法这种痛苦消费算是特别有美国特色的主动制造贫困的一个缩影，也是彻底封死穷人们能从一整套制造贫困的体系里脱身的天罗地网。在美国，无数个这样的痛苦消费和系统性的剥削构成了一条看不见的斩杀线。因为某一次意外的受伤，保险公司开的医院和制药公司有合作，你多吃一点药，或者从此一直吃药，就需要续保嘛，于是就开出了成瘾性极大的止痛药。制药公司和保险公司呢，以及医院都赚得盆满钵满，随之而来的是你开始药物依赖，然后加大药量，然后倾家荡产，沦落为肯辛顿大街上的 homeless。 这就是发生在普渡制药身上的真实的案件，而且不止一起。他们通过各种方式贿赂或者欺骗，让医院和药房使用他们的含有阿片类药物的止痛药奥司康定。从95年仅以90名试验对象的临床数据就通过了美国 FDA 的审批之后，一直到2019年案发，24年里摧毁了无数人的健康和家庭。99年到2017年，全美大概有45.3万人因为阿片类药物过量而死亡。2017年单年，阿片滥用致死超过5万人，奥司康定是主因之一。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就是 CDC 的数据显示，截止到2017年，超过700万人滥用过奥司康定，其中25%的使用者形成了长期的依赖，其中50%的成瘾者从合法处方开始，然后转向了黑市药物，最后倾家荡产。奥司康定最初在慢性疼痛高发的乡村地区蓝领群体中间普及，也就是说，越贫困越需要付出体力劳动的人，越容易受疼痛的困扰，就需要快速止痛，所以也不会更多的考虑药物的安全性，最终呢就导致这些乡村和蓝领聚居的地区成为了成瘾的重灾区。但是前面也说了，盈利性司法吗？普渡制药的所有者萨克勒家族转移了超过110亿美元的资金到海外信托账户。案发之后，普渡制药破产，家族信托不受影响，而且没有任何一个家族成员承担了刑事责任。是的，造成了这么大的社会性的悲剧之后，始作俑者竟然无一人入狱，并且荣华富贵依旧，现实版的人血馒头。可以说，美国中下层的斩杀线是一套专门制造人血馒头的系统，悬在中下层民众的头顶。它不是贫困线，它是比贫困线更残酷的生存临界线。当一个家庭的财务缓冲彻底耗尽，不得不挪用房租、医保、车险这些碰不得的刚性死钱的时候，就等于越过了这条线，稍有不慎就是万劫不复，毫不夸张。因为资本会在他们滑落的每一个落脚处，把他们推到最后妻离子散、流离失所、食不果腹的境地的深渊中去。这里引用《制造贫困》一书中的一个案例38岁的餐厅服务员丽莎她拿着7.25美元的联邦最低工资，这个工资从2009年就没增加过全职年收入刚够2.9万美元，房租占了收入的 65%。 有一天儿子突然生病了，一场急诊账单就是2300美元，他的应急存款只有800块，这都算是比较高的咯。补足了医疗账单之后，他的房租就差了1500美元。就是这1500美元的缺口就成了压垮他的最后一根稻草。逾期10天之后，房东发起了驱逐程序，为了凑钱，他停掉了每月120美元的车险，结果开车送孩子复诊的时候被交警拦下，罚款加上拖车费又增加800美元的旧债。随着信用暴跌200分，想借低息贷款根本不可能。美国又专门给这样的贫困者准备了合法的高利贷，被称为掠夺性贷款，年化利率普遍在300到600，于是丽莎也就不得不去碰这个年化450%的发薪日贷款。债务呢越滚越多，餐厅因为他频繁的请假扣绩效工资，最后被辞退，从一个能勉强糊口的底层劳动者到无家可归的失业者，只用了45天。这种驱逐加信用崩塌加失业的恶性循环不是一个个例，这是一套生意，所以非常的具有普遍性。
而真正恐怖的是，他经历的每一个环节都是可以被他人获利的，甚至可以说是无数的利杀构成了美国痛苦消费撑起来的庞大生意和 GDP。痛苦消费的本质是制造一个又一个你不得不消费的陷阱，把人当成电池一样嵌在血槽里，制造资本们需要的人血馒头。美国今年信用卡坏账率再创新高，这其实意味着的是普通人用于日常开销的这个资金已经进入到了规模性的入不敷出。与这个数据相互印证的是美国农业部的数据显示， 3.5 亿美国人里面接近5000万1/7的人生活在食品保障线以下，其中1700万人处于饥饿状态。这种饥饿在中南部的农村尤为严重，比如阿肯色州密西西比的大农场地区，也是曾经奥斯康定最肆虐的地区。就在农场旁边生活的底层民众不仅买不起粮，甚至买不到粮。经济衰退导致小商店开不下去，很远才有一家，而这些地区的人 15% 没有车，根本走不到卖粮的地方。前几天美国政府停摆就统计过4000万人是吃不饱饭的，他们大多数都是流浪汉，或者说是游走在斩杀线上的这些人，一个不小心就会彻底的滑落的这个阶层，而滑落甚至都不是他们的终点。我们觉得从中产到流浪挨饿也就凑合过了，其实并非如此。根据 CDC 的统计，流浪者的平均寿命比美国普通人的预期寿命低25到30年，也就是说，其实从开始流浪，这些人的生命就开始进入了快速的倒计时。因为寒冷导致的肺炎、高烧以及各种因为缺乏医疗保障的情况，会导致平均寿命缩短15到20年。而因为药物成瘾和暴力犯罪导致的意外情况，则把平均生存时间缩短了35到40年。那么这种斩杀线斩杀的规模到底有多大呢？大到开始反噬资本巨头的程度啊！这几天资本圈子里有个新闻，标题叫做黑石资本罕见失手，说的是黑石集团在10年前入手了9000多套中低档的老年公寓，结果呢卖不出去今年开始抛售，3折都认栽。这对于一向稳健、罕有失手，或者说赚的就是趋势增长的贝塔的黑石来说特别罕见。可以说在2015年的时候，黑石怎么都不会想到婴儿潮出生的这群人变老之后竟然不养老。而结合另一个 CDC 的数据，如今美国的无家可归者有1半以上是50岁以上的人群，每年2万人因为营养不良而死亡，直白点说就是饿死的其实就很好说明为什么中低档的养老公寓卖不出去了，因为大量的老人成了无家可归者，或者说甚至都没等到老，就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早逝了。美国的平均寿命要不是有之前社保冒领被查出来的那几十万的100岁老神仙顶着，现在都不一定是个什么情况呢。美国穷人的这个斩杀线是因为社会福利或者是文化形态差异造成的吗？那有人说这也是人家的自由嘛负债自由对吧？自己对自己负责，谁让你没混好了？而实际上这其实是整个社会对弱者的系统性的收割。美国的贫困不是因为物质匮乏，而是系统性的剥削与不平等的制度设计的结果。贫困不是个人的失败，而是一个人的贫困就是另一个人的利润，这样的社会机制之下，贫困就成了去渔利的手段。对于我们来说，美国实际上就是用自己的困境帮我们去掉了一个发展过程中的错误的选项。真正的社会进步从来不是让顶端的繁华无限膨胀，而是让底端的底线足够牢固。真正的发展智慧不在于如何榨取弱者的最后一丝价值，而在于如何通过制度兜底，让每一个人都免于一步大错、万劫不复的恐惧。这就将是我们选择的发展道路。这么长都看完了，关注一下吧。